不过呢，特侦组也听到了家属的声音啊，说希望能够加快脚步，不要纸上谈兵，但是还是表达了一些的 concern， 也就是一些的他们觉得说，这样子好吗？因为家属呢是拒绝要验陈义雄的骨灰啊，所以呢，这样子会不会加速这个增加了要重启侦办上面的困难？其实呢，现在碰上了特侦组啊，要重新来调查陈水扁肚子上面穿过的两颗子弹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刚好现在呢，又是全国在关心扁家弊案，因此特侦组的八位检察官不但是假日要加班，而且呢，压力真的是相当的大。正逢3月19号，已经重启调查的319枪击案，承办的检察官岳芳如曾经南下台南勘验骨灰，了解是否是服毒自杀还是另有玄机，但至今都还没有一个结果。岳芳如检察官有去台南呢，说要验这个陈义雄这个骨灰里面是不是有毒性，现在这个进度怎么样了？目前还在了解中。持续了解，持续调查，特侦组目前检察官一次排开也不过八位检察官，只是手上的案件还真不少。除了扁家弊案，还有法务部长交办重启调查的319枪击案，另外遭陈水扁检举李登辉涉洗钱也分案调查中，还有周世宇检察官主动简报调查的罗福柱炒股案，特侦组要查办的案件似乎让检座们快要吃不消。另外侦办这个扁家的弊案，还有人力足够去应付这个319重启调查吗？当然是将会比较忙了。面临即将改组，特侦组检察官替补人选似乎得赶紧敲定，好让案件顺利进行。中央新闻蔡中讯全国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